都说问界 M9是冰箱彩电大沙发，很多车友都喜欢开着咱们问界出去露营、自驾游，甚至午休的时候直接睡在车里。那你知道如何把咱们的问界 M9变成行走的星级酒店吗？如何打开我们单人的大床模式，让咱们午休露营更舒适？那今天这条视频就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像我们平时一个人的时候，其实不用打开露营模式也可以。首先第一步，把咱们副驾驶的这个头枕给它取下来，然后将座椅向前推，直到推不动为止。接着再把咱们的座椅靠背给它向下放，直到给它放平整，这样就可以实现咱们的单人床模式了。如果你直接这样睡上去的话，肯定不舒服，因为它这里是不平整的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可以配一个像我这种床垫，刚好我今天新买了一个，给大家看一下它到底有多方便。首先它真的很轻啊，你看像一根手指头就可以轻松掂起来，而且非常好收纳，你直接把它放在后备箱里面也不会占用空间。它还有一个优点就是不需要外接电，想用的时候我们随时能用。打开之后，我们直接把它往咱们的座椅上一放。我买的这个是 L 型的，它刚好把咱们中间的这个空位也利用起来了。它这个里面是自带了一个充气泵的，大概55秒左右就可以充好。我们打开之后，只需要按一下这里的充气，它就会自动充气了。充满以后，我们再点一下中间的这个关闭，再把它一关就可以了。这样子1.8米的大床不就瞬间出来了吗？再搭配上咱们这个多功能的抱枕被，一个当枕头，一个当被子，在车里面午休真的不要太舒服。它是这种记忆棉的，手感非常舒服，上面还加了一个2厘米的乳胶。这个床垫啊，从我收到开箱，再包括给它展开，真的是没有任何的异味。它自带的这个充气泵啊，如果没有电了，我们直接给它拿出来，后面有一个 Type C 的接口，直接给它充电就可以了。基本上充满电2个小时的话，我们可以用3个月左右。底下还有一个按键，打开之后可以给它挂在车里面当个小夜灯。床垫底下不需要垫任何的东西啊。虽然说我们座椅这里有一个高低的起伏，但是它这里也是做的是一个增高的，专门为咱们问界车型设计的。M7、M8、M9都可以使用。不用的时候再按一下这里的吸气就可以了，大概收纳起来的话2分钟左右就可以。如果说你们也喜欢开着问界出去露营、自驾游，或者偶尔在车里面休息一下的话，这个床垫真的特别合适。同款床垫给大家放在左下角了，可以安排上。